大家好，我是曹峰，今天给网友修一个空调内机的主板，故障是不通电。它这个不是用的开关电源，而是用变压器供电的。这种电源一般很难坏掉，所以我估计可能跟电源没有关系。先测一下这两个保险丝，看有没有问题。这个好的，另一个也正常。现在给它接上了变压器，我们通上电试一下。上电没有听到蜂鸣器响，测一下电压，变压器输出交流12伏正常。全条整流滤波之后，现在变成了15伏直流电，没有问题。这个是给继电器供电的，然后会经过7805输出5伏电压给单片机，测量输出5伏也没有问题，那可以排除供电原因了。这个是应急按钮，按了按钮也是没有任何反应，不能开机。测一下按键好坏，不按的时候是5伏，按一下就变成0伏，按键也没有问题。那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就可以判定应该是单片机没有正常工作。单片机正常工作需要满足3个基本条件，第一个是它的供电，之前测量5伏供电是没有问题的；第二个是它的复位电路；第三个是它的时钟，也就是晶振有没有正常工作。接下来我们接上电源，测一下晶振的工作波形，正常应该是一个正弦波。用示波器检测波形，发现异常，那就可以判定单片机时钟是有问题的。单片机边上这个蓝色的元件就是它的晶振，是一个4兆的。现在把这个晶振给它更换掉了，我们再接上电源测试一下。这次上电就能够听到蜂鸣器响了。接上示波器，再看一下晶振的工作波形，波形也有了正弦波，就是晶振坏了，导致单片机不工作，出现了类似不通电的故障。测试一下应急按钮，也有反应了，可以正常开关机。